有位师兄留言，希望介绍有关佛经里边嘅故事形式嘅讲法。咁其实喺 YouTube 有好多动画形式，不过系讲国语，但系有字幕。咁不过佢话有啲老人家希望听广东话又睇唔到字幕嘅呢，所以就希望我能够以广东话介绍啦。咁而家我同大家讲呢本呢系佛说阿弥陀经，曾经讲过阿弥陀传系即系法藏比丘未成阿弥陀佛之前嘅情形，同埋佢成佛嘅经过同佢发愿嘅经过嘅。咁现时呢本佛说阿弥陀经呢系佛陀亲口宣说嘅，系以一个嘅白话形式咁讲出嚟啦。因为呢个系一个浅译，佢并冇一个故事形式嘅，系用一本《佛说阿弥陀经》浅译嗰度咁样同大家分享。咁其实点解我哋要念阿弥陀佛呢？因为佛教中人大家见面都系一句阿弥陀佛。其实佛教里边咧修持系有两种方法嘅。根据印光大师嘅开示，佢就话咧，如果你系仰仗自己修戒定慧，能够系断惑正真。了生脱死嘅呢啲咧，系一个通途嘅法门。如果系持真信切愿持佛名号，以其像佛力嘅加被往生西方咧，呢啲系特别嘅法门。我哋可以叫佢做一个易行道啦。对于我哋根基浅薄，未能够可以开悟，而系希望往生净土咧，系一个好方便、容易达得到嘅。不过我哋要虔诚念佛。呢本《阿弥陀经》咧，其实篇幅唔系好长，但系因为我只系录音，冇一个画面帮助大家系去记嘅，咁所以咧，我要将呢一个经咧分为几段同大家系上传，容易等大家系了解同埋系明白里边嘅情况嘅。咁大致上会分为，首先我会介绍嗰个净土同埋净土嘅庄严殊胜啦，然后咧就讲阿弥陀佛嘅名号来源同埋净土里边众生嘅情况。怎样我们才能够往生呢？而且最后就会讲及受持这本《阿弥陀经》的有什么的好处的。今天呢就先跟大家略略介绍一下了。由佛陀宣说的经文呢，它一定是用如是我闻开始的，同时是会介绍听经闻法的大众的。现在呢先为大家介绍当时佛陀讲解这本《阿弥陀经》的情况了。当佛讲《阿弥陀经》的时候呢，是在舍维国奇树急孤独园那里的，而听经的大众呢就有大比丘僧总共1250人的，他们都已经是证得阿罗汉果的专属来的。他众人敬仰的大善知识，好像德高望重的舍利弗长老、大目犍连长老、大迦叶长老、大迦奇延长老同埋好多长老，呢啲都系佛陀嘅大弟子嚟嘅。除此呢，仲有好多位大菩萨前来听法噃，其中有文殊师利菩萨、阿逸多菩萨、犍陀阿提菩萨、常精进菩萨，好多位诸大菩萨都有代表嘅。仲有咧，释提桓恩同埋诸天王啊、天子众同埋其他世间无量嘅天人都好喜欢、好踊跃咁前嚟听佛说法啦。以上咧就系呢个《阿弥陀经》里边嘅开始。继续我会大家上传其中有关嘅各个嘅内容嘅。